我是莫远泽，很惭愧以这样的身份站在这里，希望我的现身说迹能给大家带来惊喜。以我为鉴，树好家风，把好家门，管好家人，避免重蹈我的覆辙。这个是公开招标的项目，如果你们公司符合要求，可以按程序报名。是是是，我们已经报名了，只是希望你多多的关照一下，我们中标的机会也大一点。只要按程序报名了，所有参与投标的企业都是有机会的。王总，您还是先请回吧。今天不是过三八妇女节吗？怎么过节还不高兴啊？花没一朵，礼物没一个，你还知道过节啊？是是，我想的不周到。要不然这样吧，今天做饭给你做饭。除了做饭还会做什么？你看看朋友圈，别人的老公过节不是送大钻戒就是送名牌包。你倒好，跟你在一起这么多年了，一件像样的礼物都没送过我。局长局长叫的倒是好听，我看还没人家一个小科长有本事会赚钱。你怎么来了？哎呀，浩宇呢？这不是今天上午的事情还没跟汇报清楚吗？谁呀？傻子，这是莫局长叫我给你买的节日礼物。哦，谢谢谢谢。哎，进来进来。不了不了不了，我家里有点事，我先走了。哎，小张，办公楼招标那个事儿，我觉得有家公司还不错。嗯，你们也关注一下，待会儿我把那个公司的名字发给你们。今天开会这么晚呀？辛苦了辛苦了。哟，今天心情不错呀，遇上什么高兴事儿了？我有好事儿，还不是因为有你这个好老公嘛。来喝水。好不好看？王总送的。你以为这些是白送啊？我当然晓得不是白送的呀，可你这个官也不是白当的。你项目给谁做不是一个做，你给人家做，人家还敬你一个人情。记住，有权不用，过期作废。行了行了，别说了，喜欢你收下就是。好了没？周总等着咱们吃饭呢。马上啊。请问是莫远泽吗？我们是县纪委监委工作人员，经市纪委监委批准，决定对你采取留置措施，请配合。莫远泽身为党员领导干部，前台当官，后门收钱，夫妻联手共同敛财，对配偶放任放纵，是家风败坏的典型。中国共产党纪律处分条例第87条明确规定，纵容默许配偶、子女及其配偶等亲属、身边工作人员和其他特定关系人利用党员干部本人职权或者职务上的影响谋取私利，情节较轻的给予警告或者严重警告处分，情节较重的给予撤销党内职务或者留党查看处分，情节严重的给予开除党籍处分。党员干部的配偶、子女及其配偶等亲属和其他特定关系人不实际工作而获得薪酬，或者虽实际工作但领取明显超出同职级标准薪酬，党员干部知情未予纠正的，依照前款规定处理。第136条同时明确，党员领导干部不重视家风建设，对配偶、子女及其配偶失管失教，造成不良影响或者严重后果的，给予警告或者严重警告处分，情节严重的，给予撤销党内职务处分。家风败坏，祸起萧墙，家风与党风、政风密不可分，是党员领导干部青年为官的一道重要屏障。党员领导干部要把家风建设作为一门必修课，带头廉洁治家，从严管好家属子女，引导家人始终安分守己，清白做人。
党员领导干部的家属要督促配偶把好廉洁自律的前门，共同守好家庭防线的后门。